大家好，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韩式炸鸡的做法，用的是这种真空装的鸡腿，大家也可以买新鲜的，口感会更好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4个鸡腿，或者是4个鸡大腿。如果不喜欢吃鸡腿的话，也可以换成鸡胸肉。因为这边我打算做无骨的，所以现在先把骨头给剔掉。个人觉得用剪刀是比较方便的，当然也可以用小刀。再给它切成宽一点的条状。如果大家比较喜欢吃炸鸡翅或者是鸡翅根的话，那这些就可以完全省略，直接进入下一步腌制。这边用到的基本上都是粉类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也可以用葱姜蒜来代替。炸之前给它捞出来就行。调料放好之后，给它抓匀，腌制2个小时左右。接下来就来做外壳部分，这边我用的是现成的炸粉。再加上水给它拌匀。如果家里没有炸粉的话，也可以直接把鸡肉裹一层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之类的，再往锅里炸就行。把鸡肉倒进去以后，尽可能把每一块鸡肉都给它裹上。再往锅里倒入宽油，这边比较推荐用葵花油、玉米油之类的无味油。等油烧到把筷子放进去，后面有小泡以后，就可以往下炸了。千万别用大火炸哦，要不然外面炸糊了，里面还是很生的。炸的时候也要时不时翻个面，等炸到2面金黄以后，就可以把它捞出来了，也不用再复炸。一次性炸的数量也不要太多，要不然太拥挤的话，就会容易粘在一起。炸到像这样金灿灿的，就可以把它捞出来了。最好用一张厨房纸垫着，这样可以吸油。我们先来做甜辣味的，所需要的酱料已经在屏幕上方写出。这个韩式辣酱绝对是整个甜辣味的灵魂所在，千万不可以用别的酱料代替。酱料的制作可以说是非常简单，只要把所有的调料全部放到锅里，给它一煮，直到粘稠就可以了。大家千万不要着急，看它半天不粘稠去勾勾芡啥的，这个味道就完全变了啊。煮到像这样冒泡泡以后，就可以把炸鸡放进去，用锅铲给它们搅拌均匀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接下来做的是蒜香黄油蜂蜜味的。本人是一个大蒜爱好者，所以往死里放，加上又不用我切。因为自从我买了罐装的蒜泥以后，觉得不用剥蒜和切蒜真好。和刚才一样，把所有的调料都放进去以后，给它熬煮，煮到粘稠。其实我相信绝大多数小伙伴在放酱料之前，可能炸鸡都已经吃得差不多了，但好歹辛辛苦苦熬的酱也要让它裹2圈尝一下是吧？更何况这个酱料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拿一个稍大点的盘子，把2种口味都放进去，就完成了双拼。再在表面上撒一些白芝麻，点缀一下。跟以往一样，拿一块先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外表，如此的晶莹剔透诱人。再咬上2口，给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太完了，看起来是不是很诱人的样子？其实我觉得韩式炸鸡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因为它的壳会比较薄一些，不像美式炸鸡那么厚重。其次就是它是独一无二的酱料，一吃就是韩式风味。那这个辣酱的话，个人是非常喜欢的，无论是做炸鸡还是炒年糕，还是吃火锅都非常棒，以及拌饭。在这2个酱汁里，我都放了玉米糖浆。说实话，这东西我觉得还是很有必要的。一个是增加了这个酱汁的粘稠性，另外一个也增加了它的光泽度，看起来会更加诱人。我们可以在某宝上淘到。为了把这个彻底的做出一个韩式风味呢，我用的酱油也是韩国的。果不其然，跟我们国内用的还是稍微有一点不同，因为我觉得那个韩式酱油会更咸一点，放一点点就好了。这个是辣味的，具体来说是甜辣味的。总体来说看起来还是非常光泽度的，味道也很不错。这个还脆一点，因为这个是用的后面炸的，所以它的脆度还保持了一下。其实再加点辣椒粉会更好吃，一定是韩式辣椒粉哦。
总之非常推荐大家去试一下这个韩式炸鸡，蒜香味的我会更喜欢一点，强烈推荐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真太好吃了。